它的脚在下面有没有？它一个一个都是它的吸盘。小琉球潮间带的夜间导览可以近距离观察海中生物，但由于岛上游客暴增，潮间带被过度踩踏，县府祭出总量管制，却在七号下午发生冲突。导览员在脸书po文控诉解说协会成员一次放四五十人进管制站，超过300人数限制也无所谓，并指控管理人员被授权可以打人，而被指控的导览协会理事长陈文玉则在下方留言反控，是导览员拿观察箱打管制员，头部受伤流血，反呛对方要拿证据举报。是被我自己动手，我被那个管制人员告知，就是里面已经满300个人，所以我的客人必须在外面等。我就发现为什么那个解说员没有等解说员出去的时候，他们就可以再带客人进去了。当事人曾小姐表示，管制员不照规则放游客进入，双方当场起冲突，侄子被管制员殴打。不过协会理事长反指是对方先出手，管制员现在要提出告诉。导览员拿管制拿导览箱打管制员，这个事情我们已经回报给县政府。屏东县政府委托导览协会控管潮间带人数，却引爆当地人肢体冲突。现在双方各说各话，互控先出手，恐怕县府也有责任了解事情缘由，否则协会跟导览员的冲突恐怕还会更多。记者张春华，屏东报道。